受到晚熊台风外围环流带来的沉降作用影响，全台昨飙高温。新北市板桥下午两点多达到摄氏37.7度，创下该测站今年最高温。部分地区昨天中午停电，民众抱怨热死了。气象局预测，今天上半天温度可能仍偏高。那今天中午前后，我们还是在处于一个台风外围下沉的影响的区域，那加上云量也都偏少，所以我们预估整个西半部的高温还是有机会可以达到35或者是36度以上。中度台风晚熊今天凌晨两点已增强为强烈台风，暴风圈半径250公里，两点中心位置在鹅銮比东南东方910公里海面，往琉球、日本方向移动。气象局表示，今明两天台风最接近台湾东半部、北部、西南部、恒春半岛，还有马祖、绿岛、兰屿沿海地区，亦有较强阵风，甚至出现4公尺长浪。今天到明天这段期间，整个北部、东半部还有西南部的沿海，另外包括兰屿、绿岛跟马祖，都会有这种很明显长浪的现象出现。预估可能今天下半天之后，北部、东北部就会有一些短暂性的阵雨出现，到了明天可能北部、东北部之外，中部、南部也会有短暂阵雨的情况出现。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花东地区有局部短暂阵雨，北部及宜兰地区下半天已将逐渐转为有短暂阵雨的天气，中南部山区午后有局部零星短暂雷阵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